麻将起源于我国古代的国戏，经过数百年的演变，逐渐形成了如今我们所熟知的模样。它不仅是一种娱乐工具，更是一种具有深厚文化底蕴的传统游戏。麻将中的图案和花色，无不蕴含着五行、八卦、天文、地理等中华文明的哲学思想。例如，麻将中的碰、杠等动作，象征着阴阳五行理论中的相生相克关系。而麻将的制作过程，如同一场奇迹般的演变，每一个环节都充满了神奇与智慧。接下来，我们就看一下麻将是如何制造的。这里是台州最大的麻将生产基地。制作麻将的第一步，事先调配好压制麻将牌的白色粉末，这是一种专门用来制造麻将的氨基醚素粉，又称电浴粉，是一种广泛应用的热固性塑料。工人将称重好的氨基醚素粉末倒入模具中，然后使用一把82米长的大刮刀，将粉末从模具中刮平，确保粉末均匀填充模具。接下来，工人将装有氨基醚素粉末的模具放入预热好的压机中进行压制。在高温高压的条件下，氨基醚素粉末会发生化学反应，形成固态的麻将牌形状。压制时间通常为180秒。压制完成后，模具自动退出，工人迅速清理周围散落的粉末。接着，他们取下上一层的框架，清除表面的边角料。最后，工人小心翼翼地打开模具。此时，我们可以看到成型的氨基醚素麻将牌，每一个图案都清晰可见，一幅模具对应一幅麻将。随后，工人在图案板块的下方新增了一个模具，并将图案麻将模板放置在新模具上。接着，在图案模具上方盖上一个冲压盖板。随后，工人启动液压机，冲压平台自动复位，液压机缓缓下降，仿佛聚集了无尽的力量，将麻将边缘精确裁切出来。裁切完成后，工人小心地掀开盖板，取出多余的边角料。他们将这些边角料收集起来，放入回收袋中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些废弃材料将会被循环利用。冲压平台复位后，液压机再次启动，进行新一轮的冲压。此次冲压的目的是将麻将牌转移到另一块模具上。冲压过程结束后，冲压平台缓缓退出。随后，工人先将最上面的模具盖板取下，接着抬起模具的中间层。最后，他们将新的麻将模块移到工作台上。工人拿起高压气枪，将麻将凹槽中的残渣清理干净，确保麻将表面光滑整洁。接着，工人在麻将的空腔内放入磁铁，这是为了给麻将增加磁性。磁铁可以吸附在麻将牌的底部，使得麻将牌在洗牌时更容易被磁化，从而减少麻将牌之间的摩擦力，使洗牌更加顺畅。